电脑开不了机。1年半以前吧，有鼓包，然后后面鼓包自己消了，然后就开不了机了。行，那我给你检测一下。它现在也没鼓包呀。对，就是它后面莫名其妙鼓包自己消了，然后开不了机了。现在接电源也开不了机，我打开给你看一下。也不一定是电池问题，一般来说，苹果电脑它不需要接电池，它都可以自动开机的。电池是肯定坏了，电池这里都裂了一道口子出来，后面不是盖了个盖子吗？挤破了以后的话，它这里肯定就裂开了，这个气就漏掉了。目前啊，它是进入到了刷机的状态，也有可能是自我保护了。我给你修复一下，看能不能修复开机。修复开机以后的话，换个电池应该就好了。好的。刷机能过的话，那就是个小问题。它不能过，就相当于它是个砖了。不是的，它如果刷机不能过的话，看它报什么错误，然后针对这个错误的话去找问题。好了，开机了。能，安全下车，没问题。可以了是吧？可以，但是你还得换个电池啊。对，我就换个电池。然后费用一起算400块钱。好的，可以。以后用电子产品的话，一定要注意，它这个电池鼓包了，你要及时更换掉。一旦漏气的话，它其实是蛮危险的。有时候的话，如果说里面有什么东西顶到了，那可能会着火之类的。好了，可以了。什么时候进的水？2、3天前，就是当时这个奶茶倒在桌上，然后就是过了一会儿才注意到这是黑屏了。那看到没有？硬盘上面都是水。这是为什么？不要紧，这个的话擦掉就好了。表面很浮夸，实际上没什么事情，有可能就是这个小东西引起的这个不开机的问题。这个角度传感器是最容易导致不开机的一个元件，可能把这个卸掉就开机了。好了，等我还要检查其他的问题。换这个东西是200块钱啊。反面还好，基本上的话进水腐蚀全部都集中在正面了。接口都好的啊，然后这个都烂掉了，烂透了。角度传感器控制着电脑睡眠了，就是说你合到一定角度的话，就靠它来感应的。我用的时候就开机的，后来电池鼓包了，我就没用了。哎，就放在那里。这个就跟拆炸弹一样的这个。我现在在公司拆，拿那个螺丝刀一捅那电池，还真着火了，真会着火了，找到你。炸我不管了啊。能。清楚啊。鼓包了吗？这么大一个包。奇怪了，这个电脑这个电池想换的时候就刷到你了，之前都抓不到。好了，可以了。